怎么就早上起来遛狗孩子的时候有风，就是在院里遛就咳嗽。我不知道，我说谁？你几点去遛一般都？ 5点半到6点吧。哦。这样。我说也是，那需要戴口罩吗？那是那个点儿。你戴吧，因为你对冷空气敏感点儿。我也没感觉凉。哎，不就上来一阵哐咳嗽，完一会儿过去。其他的呢？就今天还是天天这样？基本上80%吧。其他症状呢？其他就忙活，有时候没劲儿。那时候血压现在怎么样？最近没量啊，忙到的。我看舌头，往上卷。好。胀气说好点儿，完了之后回去又有点儿了，对，气脏就是那个打嗝，有点儿。行。反正还是这些老毛病就是。大便呢？一天几次？大便现在是有隔一天那什么的。现象，有时候1天2次。有时候要是隔一天。